台湾原住民铿锵有力的舞步，展现列战士骁勇善战的精神。热闹丰年祭舞蹈也呈现原住民热情的性格。今年是新加坡建国50周年，台湾原住民源源文化艺术团为了传递台湾的祝福，以卢凯族和排湾族传统文化为主题，结合现代打击乐表演正统原住民舞蹈。原住民源源文化艺术团，他们在今年的这个游行队伍中表现非常的亮丽，也将我们庆祝新加坡建国50周年的诚意完整的向新加坡的朋友表达出来，在这里要谢谢他们。源源文化艺术团1994年成立，曾应邀到30多国演出，更首创将原住民神话编制成歌舞剧，日前在新加坡庄艺大游行中大放异彩，获得好评。这一次在新加坡振华俱乐部的表演也同样吸睛，不仅有大家耳熟能详的高山青民谣，也展现原住民少女柔美风情。我要在此要感谢台湾的原住民源源文化艺术中心来到我们振华区，把这个新年的喜庆带到了给我们的居民。驻新加坡代表处安排三太子在现场和大家合照，也在会场摆设台湾特有美食，将道地的台湾文化介绍给新加坡朋友。